豪是有名的大胃王，每天大部分的时间都在进食。豪会吸进大量的海水，进食当中的藻类植物，使海水变得清澈，阳光就能照射到海底的植物，海底植物就能进行光合作用，释放氧气，使海洋生态系统变得健康和平衡。另一方面，豪壳会吸收海水中的二氧化碳，有助减低全球暖化的影响。当豪群聚集在一起，慢慢便会建成豪礁。不少海洋生物，好像螃蟹、虾、贻贝、鱼，都喜欢在坚硬的豪礁上生长。海鸟、八爪鱼、大型海鱼这些猎食者也会在豪礁附近觅食和聚居，渐渐令整个大自然的生态变得丰富。